中华社头的这个大雁步道是这社头通到南投民间的路，因为若准备运送物资、农产品，也个大雁买卖，拢是靠这条路。也同款是因为讲这是环境真天然，沿路有丰富的自然生态。就台语共学团伫遮举办千山探索活动，邀请专业的老师用台语介绍通托，也个有食物的名，要予囡仔来认捌大自然。 看头前行。囡仔体验打盐，大家虽然大粒汗、细粒汗，嘛是算甲真欢喜。这是中华社头的打盐步道，是社头探去南投民间的路。过去运物资拢是靠这条，沿路有真丰富的自然生态。为着互囡仔人实际体验大自然，有台语共学团伫遮举办探索活动，互囡仔看会到、摸会到、搁食会到。其实咱台湾嘛有真侪物件，啊，毋过囡仔拢唔知影咱家己本土的，啊，咱嘛希望讲，带囡仔出来接触，互伊熟悉咱台湾这片土地啊。亲像台湾真正看到的落甲树，这种树仔个真甜，是鸟仔介意的食物，搁有近距离观察叶仔、田园各种的生物。老师用台语详细解说通托的相关知识，嘛互参加家长真欢喜，有安尼的语言环境。啊，嘛是互因仔知影讲，除了因老母，啊，搁有足侪人只想要讲台语的，啊，无伊会感觉讲，拢无人讲台语，嘛无要讲。阮伫厝家伊是讲台语的，嘿啊，外口台语的活动较少，所以想讲拄啊好，即有开台语的活动，啊，伊个做介意通托的水晶，嘿啊，所以个想讲带伊来遮参加安尼。 老师表示，大自然就是上好的教室。即阵侪事件的宠物拢是外来种，其实台湾本土就有真丰富佮水的自然生态，让大家会当加出外行踏，认捌台湾原生的动物佮食物。记者杨淑静，中华报道。